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韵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遗址离苦轮，26十手一。武器朝元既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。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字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智慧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政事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龙及公谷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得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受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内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不入前缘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肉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肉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肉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尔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颗手。扣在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颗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眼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疾苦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地现，收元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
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信自信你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丽明，姓氏张美纯，愿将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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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点传师领任各位前贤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也谢谢美纯讲师，感谢立明讲师，大家晚安。江老师晚安。江老师晚安，高讲师晚安，感恩哦，感恩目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江老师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